大家好，我是文化大学教授潘淑美。今日的内容，我们来做个切头腔法功能的体操。好，等下你做的前头脚垫呢，莫是做个，莫是个壁夫人，按讲会按对头，讲会平分哦。好了，起脚要将脚、前脚，站起来，切头弯弯，都是熟人，莫顾要。双人挺胸可能个切头安尼动流力的感觉，弯起来打切，弯起来打切，慢慢做哦。你看，看那个脚动就个硬搞的感觉吼，莫变硬搞是只行路的动感裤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叫起来，听人一下叫起来出力，脚趾出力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顺气，脚掌出力，脚趾出力，叫起来，脚趾叫起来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踏步，向上。好，你感觉到你训练你个切头，所以你上切头个功能出来。好，变下来，弯顺切，变下来，你一点莫停痛，你看，弯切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叫起来，脚趾出力，脚趾头出力，叫起来，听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用下切头，打切，用我切，脚掌出力，靠在体内，脚趾叫起来，出力，8、7、2、5、4、3、2、1，向上，我感觉到个切头个旁边肉会发酵，血液会循环，好，加到哦，好来，站起来，前脚打切，弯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叫起来，脚趾出力，脚背出力，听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切头顺切，脚掌出力，靠在体内，切头打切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变向上，踏步变向上，头抬起哦，好，弯偏哦，看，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拱起来，脚趾出力，脚背出力，出体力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顺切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踏的，动算，好，有限的时间，紧做，欠过不是欠过唔怕，欠脚挨到，按踢，按你上机，开始的时间你做得可能吼了做欠过，冇力量欠，慢慢的感觉到紧过，
吼，记得咯吼，慢不用强爽，也不用强爽，吼，快写时间毋是按徛按过，慢倒啊，当简单，有限的时间安尼做，你本去甲佚佗，比去讲练无起练，好，做好来读无，好，今日到了结束吼，新闻台讲。